较干燥，所以说上火了，然后呢，这里就有一个很大的一个泡，有一点点痛，也很痒，但是没得办法。让我呢给你们分享一下我的一个便利贴。这个是小猫咪，这个是钢琴，都是我比较喜欢的两个东西。然后这个很像我家的猫咪，就像保安还有我的电子琴一样。看见了吗？像吗？这个上面是我写的一个东西。我会把每天想到的，就是这种素材写在我的便利贴上面，然后我就可以回家的时候有空的话就可以录下来对的做事。